今天收到300公里外的保定特种寄来的液压减震，车主去了当地的 4S 店维修，但是 4S 店告诉车主，空气减震是不能维修的。于是车主马上掏出手机，在我视频下留言找到我，3位数就能维修回去。接下来就看我家18号技师如何将这2条瘸了的减震给维修回去。也就吃个饭的时间，液压减震就被维修回去了。最后一步，出厂前必须检测，完美修复。都看到这里了，咱家18号技师的修复水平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说说你的看法。